场风格映入眼帘，超大双人床最受国外观光客喜爱。跻身市区中，还能眺望远方山岚美景。其实商旅是东门邮局老旧平房改建，狭长型地基，在房间设计上更得小空间大利用。邮局活化资产，推平价旅社，一天标准两人房约3000元，加上和北市东门捷运共构，靠近永康商圈，地方便利性更具优势。位在一楼热门店面的素食餐厅，也是另一家邮局改建出租，活化善用邮局空间。我们邮局的这个业务使用的这个居屋哈，那如果说有，还可以就是说，结余出来的我们就去把它整理来作为这个资产活化的这个标的。现在这样子增加了这个3000多万的这个租金的收入。靠着用不到的空间，邮局跨行当包租公，还推平价旅社成功转型，也创造不少额外收入。至于未来。